最近的风台加宜兰沿海的沿阿站哦，拢受派去，佮加上东北季风的影响，风影真大，有渔民的渔船哦，嘛受到影响。县政府是表示讲，会协助业者来争取补助。沿阿站受到风台影响，全部浮伫海面，大部分渔民的渔船扑到皮啊或卡掉咧，无法度顶动，干来当请求救援。伊都歪感觉，啊，加着伊的手啊，外海。加些拢袂停袂动，佮咱只个出下。我若看到，若无注意到，会去加着，会去螺旋桨去加着。那边希望遮歹去的烟仔站会当赶紧清掉，避免影响船只的通行。不过因为东北季风来，海面的风影真大，加上烟仔站歹去了后，全部蜡烛毁，对业者来讲要修复无简单。因为一个多礼拜你不能起浪，你有浪我们也无法收。嗯，最近的浪况又不太好。对啊，因为你浪太大，我们要顾虑安全啊。永过沿岸站的业者拢会伫十一月开始作业，闪开七月到十月的风台季。不过今年十一月啊，也是有风台，所以已经开始作业的业者损失真重。根据官府的统计，全县有十一间的业者，二十三组的沿岸站因为风台歹去，按算财损的金额有3亿2000多万。然后目前相关的一个损失的费用大概高达将近3亿多，而目前县府在积极的在会诊他们所提供的资料，在报我们的中央来争取相关的一个现金救助跟低利率贷款。官府表示已经积极整理沿岸站业者的损失情形，了后会报中央争取现金的救助，还有低利率的贷款。沿岸派去沿岸站四个铺的部分，会尽量协助渔民，鼓励因赶紧修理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